学导读，请把麦克风关起来。恭送正道歌，君不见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生即法身，法身觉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，五音浮云空去来，山土水泡悉出没，正实相无人凡，刹那灭却阿鼻业，若将妄语狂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杀劫，顿觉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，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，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见密。此来沉静未成魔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谁无念，皆无生。若实无生无不生，泛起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。放事大，莫把捉，即灭性中随影着。诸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表真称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解根源佛所应，斋月行之我不能。摩尼珠能不述，如来藏理亲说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。净五根，得五力，为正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然，水中追月真莲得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调骨神清风至高，茂穗骨刚人不穷是指可称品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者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常无价真，无价真用不尽，力物应机终不逆。三生四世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，上士欲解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，但自怀中解破一，皆能向外夸精进。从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涂至皮。我闻恰是引甘露，消融顿入不思议。观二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棒起见轻，何表无生持忍力。中亦通，说亦通，定会圆明不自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恼裂。将相奔波失却微，天龙即听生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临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亦禅，坐亦禅，语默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谈，假劳毒药也闲闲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成为忍入仙。几回生，回时
真实悠悠无定止，自从顿悟了无生。于诸龙路何忧喜？入深山入兰若，沉吟幽翠长松下。悠有静坐也增加，静极安居时潇洒。觉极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养见色虚空。视亦尽，见还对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逐入如来地。但得本，莫愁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既能解此如意珠，助力利他终不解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印，误入遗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袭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不是标行须是除，如来宝藏心中，即不求真，不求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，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盈彻周沙界。万象深罗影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达空，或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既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闭密而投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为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解将为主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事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顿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空悉金刚眼。微淡空摧外道心，早晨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虎，不持云溪洒甘露。龙象处他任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纯出醒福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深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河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坛子圆成8万人，刹那灭却三极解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觉合交涉。不可毁，不可占，体若虚空，无涯岸。不离当处，常湛然。逆己之今不可见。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止莫得。莫实说，说实莫。大师门开无拥塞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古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传，立中止，
明明佛赐朝夕事，第一家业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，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，6代传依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，真不立，忘本空，有无俱全不空空。20空门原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，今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，痕过尽除光始现，今法双忘性极真，皆末法24众生福果难调制，去圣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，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碎，若在心将在身，不须愿术更由人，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无杂树，欲觅生辰狮子住，静静林间独自游，所受非情皆远去。狮子耳蒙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，若是也干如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张口，便顿教莫能情，有疑不决直须真，不是三真成人我，究竟恐落断肠坑，非不非，是不是？他知毫厘失千里，是则龙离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行经论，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钻沙徒自困，却被如来苦喝者，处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凳绝虚闲，多年枉作风尘客，种性邪，错知觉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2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，亦愚痴，亦小癌，空拳指上生死劫，直指为月王师公，根净法中须捏怪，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，了即业障本来空，为了应须还数债，讥讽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争得菜，再欲行禅之见力，我终生年终不换，永失犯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，狮子吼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达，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，有2比丘犯淫杀，脱离荧光真罪解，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，不思议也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，自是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，本骨虽深未足筹，一句了然超百亿，法中王最高圣，
垂沙如来同共振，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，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，大千沙界海中窝，一切圣贤如电佛。如电弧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慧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降价增容慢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折？大象不有鱼兔精，大物不屈于小节。莫将管见棒苍苍，未了无今为君绝。恭送弥勒救苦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莲花印证好山胜。落在中原山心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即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间中华母，有灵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说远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圆中续，混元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腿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就听邪人胡说话，劳摔一马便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统查得清，瞻观大地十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皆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，顶礼36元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冕红华显神通，择其造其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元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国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